今天主要要跟大家来讲哈，这个政府非常的恶劣，前瞻预算90亿啊，数位发展数发部编了90亿，结果保障人民生命财产安全的消防地生弟兄给他10亿，什么意思啊？就是捍卫政权的给大钱啊，捍卫人民生命财产的给小钱，这样的政府，郑文灿要出来面对。我们要问陈建仁，天主有叫你这么做吗？这样的预算的态度根本就是什么啊？这种预算的态度就是吃饭配菜脯，暗时开查某。这种预算的态度就是吃饭配菜脯，暗时开查某。所以我认为今天非常恶劣。我们要来请问陈建仁，也要来请问郑文灿，这种预算的态度对吗？那我接下来跟各位乡亲来报告啊，越接近选举啊，阿兵哥决定我们要每周一问郑文灿啊。那第二个我想呢，因为等一下记者会时间比较短哦，第二个还要跟大家我罗列哈，各位乡亲，这十年来我们的消防员牺牲了31位啊，各位乡亲啊，31位的消防员都是20几岁的我们的台湾子弟，而且在今天行政院背后的郑文灿，最不要脸的郑文灿，31位乡亲啊，死亡的年轻人有12位是我们桃园培养的消防子弟，结果你郑文灿，你的预算是这样的来编列，郑文灿，你对得起台湾人民对你的栽培吗？陈建仁，天主有叫你这么编预算吗？我们10年来消防打火的弟兄牺牲31位，跟装备不足、训练不足，我们行政院的预算乱编有非常大的关联，所以我今天非常沉痛的来控诉，我今天非常沉痛的来呼吁，下一年度的预算编列，行政院应该要提高消防人员的福利，同时要把消防人员的训练做足，进一步包含这个危险品的工厂，我们应该要全部的来列管。像这一次的屏东大火，消防人员一进去就爆炸，根本没有机会。那如果未来这些工厂有危险品的时候，我们不应该让消防员直接冲进去，所以这些有危险品的工厂，我们要求也呼吁工厂一定要配合。第二个，我们要呼吁消防人员在做健检分级、消防分级的检查，要跟劳动部门来联动啊，这个可以提高我们的这个安全机会，也能够降低我们的伤亡。那接下来我要来指控啊，我们行政院后面的官员，我们的郑文灿，行政院院长，你对得起，你对得起栽培你的桃园乡亲吗？郑文灿，你对得起我们全台湾2300万的乡亲吗？十年来，消防员死了31位，我们桃园居然12位啊！各位，桃园的人口是全台湾的1/10，可是我们的消防的伤亡率居然是全台湾的1/3。郑文灿，你在担任桃园市长期间，你忍心让桃园这么多的年轻子弟、这么多的年轻家庭丧生火窟？一个消防员的牺牲，就是一个家庭的破碎，一个家庭的破碎，就是一家苦难的开始。你郑文灿，你有苦民所苦吗？所以我希望郑文灿，你喝酒的坏习惯不要带到中央来。郑文灿，你不重视消防人员生命的坏习惯，也请你不要带到中央来。2024，我们应该要让这个万恶的政权，这个垃圾的政权，让它下来。接下来，我第二来指控郑文灿，行政院，各位乡亲，数位发展部前瞻预算拿了90亿，可是
居然只有十亿给消防弟兄。各位乡亲，这代表今天不做救护，他是怎么编列预算的？该花钱的他不花，不该花钱的乱花。郑文灿、陈建仁根本就是假文配在报，暗时开杂报。郑文灿根本就是假文配在报，暗时开杂报。你预算有这么编的吗？捍卫你政权的，你给他九十亿；捍卫人民的，你给他十亿。郑文灿恶劣，陈建仁，天主有叫你这么干吗？捍卫你政权的，你给他九十亿；捍卫人民的，你给他十亿。这不是大小眼而已，这是根本不在乎消防人员的生命安全，根本不在乎人民的死活。这个政府只想保障他的政权，没有站在人民的角度。这个政府是跟人民对立的政府，所以恶劣的郑文灿，恶劣的陈建仁，你对不起天主啊，陈建仁。所以我今天非常沉重的指控，今天的立法院为什么可以让这个预算来通过？让游志斌进立法院，绝对改写我们的编列形式。各位乡亲，所以我今天非常沉重来指控，也告诉大家，这个政府不爱他的人民，这个政府只爱保障他的政权，所以保障他政权的给他九十亿，保障人民的他给他十亿，这是一个恶劣的政府，这是一个贿赂的政府。这个政府编列预算的手段就是假文配在报，暗时开杂报。这个政府编列预算的手段就是假文配在报，暗时开杂报。谢谢。今天我们是以非常沉重的心情来开这个记者会。我们知道，在2015年，曾经天津的天津港发生大爆炸，当时死了100多位的消防人员，800多人伤亡。因此，国际上的消防总部就开始检讨，呼吁各国要对消防的这个灾区要做严格的分类。可是当全世界都在重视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们台湾的民进党政府在做什么？我们只会看到白天去公祭，下午就忘记，晚上去嫖妓。这个就是我们的民进党政府让我们的这些牺牲死人的弟兄牺牲的毫无代价。每一个消防队员去火场救灾的时候，就像去开盲盒一样，多恐怖啊！这盒子打开之后是什么样的情况？是结构有没有安全？也是不是有非常严重的爆裂物？我们发现现在所有死的这些消防队员当中，80%是因为现场爆炸而伤亡的。所以我们在这边不仅要来呼吁，政府应该重视所有的工厂消防安全的分级，并且建立全国安全资料库，让消防队员在火场救灾的开始就能够有充分的资讯，而不是面对一个盲盒去救灾。这样的救灾会让我们更多的弟兄死于这个火场的灾难。因此，我们今天配合游志斌来这里做宣达。第一，因为你郑文灿就是桃园市过去的市长，而桃园市是目前化学工厂最多的一个地方，我们就可以看到这次死亡的人数为什么桃园这么多？难道你郑文灿你没有恻隐之心？你没有悲天悯人的胸怀？你陈建仁，你说你是天主教徒，天主教的教徒是这样的心态吗？所以我们今天非常沉重的来这边来呼吁，希望我们的政府不要让我们的消防队员永远在三个没有。一个什么叫没有？第一个没有是没有预算，因为没有充足的预算，所以我们的消防设备永远跟不上。第二，我们没有充分的资讯，让所有的消防队员永远在拆盲盒，把他的生命交给天主。第三，我们的没有人才。告诉各位，今天一个非常讽刺的一个事，屏东县的消防局局长之前在哪里当官你知道吗？就在行政院的新闻科，他是搞新闻的，
竟然可以在屏东县当消防局局长，这代表什么意思？他们把消防部当作新闻公关来操作，因此这样的一个政府，我们能信任他吗？我们一定要下架民进党，帮这些消防队员的工、消防队员、消防弟兄讨公道。谢谢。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